来来来来，不得了了！哎呦，可以看得到，这台面上我们就看得到，今天我们要给大家补充什么？蛋白质。哇，对，哎，它是我们的海鲜之王哦。嗯，对不对？它是这个龙虾界的极品。极品，肉质香甜甘醇，对不对？而且主要是什么？低脂。对，肉质甘甜低脂。你要请我们吃啊？当然呢，要请你们吃非常容易。但是我跟你说，哎，我们明星便利店是有活动的。哦，我们的活动规则其实很简单啊，我们各队啊，看一名代表出来，对，两两 PK， 好不好？两两 PK。那我们玩的是所谓的拉拉乐。第一关要考验亚运英雄们的，就是脸部夹子拔河。 这一关考验的是脸部肌肉的耐力和巧劲。哎呦呦，看看他们脸上的夹子，这真是一场充满视觉冲击的比赛啊！哎，我突然这样变蔡秋凤，嘿，等下，嘴巴，哇哇哇哇哇！豪平好狠哦，好狠哦，豪平你太狠了吧 ！U turn U turn， 哇！哎呦哎呦，眼皮哦，眼皮。 鼻洞太小了，鼻子太小，哎，他那个硬挖进去了。我们还有三只，快点，我可以不要这样折磨鼻子。来来来，好来来来来来，啊，这另外一个鼻孔，哇塞，哇，好狠，都专攻鼻子，还会转一转的。还有第三只，哦，啊，哦，哎，眼皮，好，鼻子太明显了，我们棒球队专攻的就是对方的眼睛。看得见，好，那个，胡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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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容易掉吧。 对啊，他怎么整对上？我收了，我好痛啊！我好痛啊！等一下啊，一边，还没有，听我的哨声，一边，不是有哨声吗？哎，我就是劈了嘛，劈了，我已经劈了。那个胡子，啊，那个胡子，啊，牙王，啊，用力啊，用力，啊，用力啊，用力。 球的欢呼声，哎，不要弄下，不要弄下，不要放，先把它弄回去，先弄回去，再补一下画面，画面，画面，因为刚才导播没有拍到说剩几支这件事情，来来来，弄好，弄好，弄好，来，那我们加到牙齿，我们数一次就摆个一个，还有两个这样子，输了还这样，有什么的，有什么的，好，好了，准备，哎，两个三个，对不对？来。 夹的夹的夹的，哎，他脸上有痘痘，他脸上有痘痘，他脸上有痘痘，夹痘痘，夹痘痘，亲吻痣，你这边亲粉丝，夹他痘痘那边，痘痘超痛的，哦，脸，哦，还好学姐，对，还好，学姐鼻头不能夹，所以他刚回一个，这一间便利商店办的这个活动，脸一定要天然的才，真的，哎，你们夹得很 peace 哎，没有一点踩掉，哎，拜托，刚刚我夹一个，我。 Jesus，学姐你现在好像成为大哥，嘴唇，什么态度？什么态度？什么态度？嘴唇，就是脸歪歪的。哦，下唇，下唇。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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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一边，哇，那hold住 ，hold 住，哎呀，掉了，神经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好弱，他鼻头都红了。没有，你看这边，他这边也红了，粉刺都跑出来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学长，
因为你体力平常比较好嘛。学妹你好漂亮。调味不要调味。夹是夹，什么夹？不要两边，不要有水有春。他体力有多好？他体力超好，可以让我夹完五个之后再夹我。你夹完五个，然后再夹。我连夹你就连夹五个。你就夹吧。真的吗？你就夹吧。可怕哦，我都不知道夹哪里哦。学姐，你怎么讲话声音变了？他两个夹，不是两边都夹我啊，夹一边而已。我们规矩还是要遵守。好笑。他打算夹太多了，他打算一条两头，然后四个头都夹在他脸。夹少一点比较好扯。哎，请问两个不要帮忙好不好？没有，我要提着，我妈提着。人家夫妻的事情关你俩屁事啊？夫妻，开始。夫妻啊，这个电台是选手，都是你们的选手，乱点鸳鸯谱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人家是他们第一次见面哎，小心我测速你。哎呦，你的三根变高之后变帅。如果我去韩国回来，应该就会是这个样子。满头大汗，你们要在那边打情骂俏。我跟你讲，就是木头是不长眼的啊。这就是测试真爱的时候了。我没有眉毛，有包袱，我没有睫毛也有包袱，学妹鼻子是真的，学妹下巴也是真的，学妹因为你太漂亮，我舍不得让你的脸受骗人，还有干嘛干嘛，不相信。第一个速战速决，学长不要，不要手下留情，一眼就过了，你就夹到耳朵就好了，这最简单的嘛，攻他中路啊。等一下哦，夹这个地方叫三根。你好像我认识一位历史人物，叫做鳌拜。你怎么会变鳌拜？怎么样了？你哪上一了？哎呀，好狠，好狠！为什么只攻他下巴？好了，两个学妹加油，学妹。怎么样？敏感度是？好了没有？学妹，预备。学妹，开始喽！学长加油，学长。关心到你家里的漩涡，这位男选手。你干嘛一直靠我那么近？看看。就这样走过来，六队。哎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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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的体操队，您真是了不起哦！我很会夹。那现在是各得一分，怎样再玩一轮？好，来，各派一个出来，各派一个出来，三个人，每个人都三个会夹，夹成三角形，夹成三角，看谁最后成果。对，没有错，就这样，你夹他，夹你，夹他，夹他，夹他。对对对对，很好，后面蛮有趣的。对对好，同学你要夹哪？那个位置好。哎，你睫毛一夹就掉。那你是不是夹对方手呢？我才又不能去隆鼻。夹一边。一个人夹两只有这么难吗？你们？我两只啦。我也两只啦。哎，没有啊，孙鞋子，你给他这样同一根这样夹，这样哎呦，孙先生，你要夹在中间这样子。哎呦，这样。好，你下来，我帮你量量。啊，我是打棒球的，我怎么可能对这个很熟悉啊？掉啊，好不好？我们对夹是不在行的啦。他少一只啊。没有啊，两只啊，你们都两。对啊，这样就对了，现在我还是对了，对了，现在对了。好，后剩的就能吃哦。好，准备好了没有？好了，听到声音之后，我们就马上开始了。一、二。好，加加棒球，棒球，不吃牛，棒球，大年先拍拍手，棒球，拍拍手，棒球，干什么？棒球，棒球，棒球，棒球。我们要不要保留一点体力？好，听什么？后面还有两趴。目前是我们的体操队得到优胜，那么我们要颁奖喽，好不好？我们要颁奖喽，来恭喜我们的体操选手们！华科顺龙虾，太棒太棒，可以吃可以吃可以吃。哎，又来了。便利店广。
广播，走在时尚尖端的生活用品区，限时推出新品特卖会，机会不是天天有，欢迎各位顾客抛开偶像包袱，大显身手参观选购。哦哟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第二道活动了，刚才你们大家都有听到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准备大家一起来选购一下啊！哇，好棒啊！对，跟我走嘞。这锅逛最近，这锅不要浪费，这锅很好吃。